那个，今天给大家录个神曲儿，这个曲儿的名字叫做《绝情 B》，是这个问心无愧啊，这句曲儿送给兄弟们，来，走起。我想起从前往事如细雨绵绵，忘掉你腰缠万贯，回想了当初没有钱。长春我没少去呀，哥呀。我当时还我挺乖的，哥。回忆如昨日一梦，现在是钱比情重。台上你玩起了套路，可曾想起了谁心痛？背叛我的人，我他妈要把他现实给干了！操！走过乐四年光景，看透乐暗中的影。为谁你挂在嘴边，还有多少人未醒？就算我忘恩负义，我永远记住，宝哥是我大哥，没毛病吧？啊！不要道德再捆绑我。时间如果能倒回，回首一次次夺魁。再见，没有这大哥，谁他妈认识你是谁？老大，我在171呢。嗯，我懵了。希望你可以长大，把这名利都放下，奈何大哥的苦心一次次被你践踏。问心无愧，我们以后就叫五帝公会，跟柴灯一毛钱关系没有。曾经你一声大哥，老大我在171呢，老大我在171呢。背叛我的人，跟柴灯一毛钱关系没有，跟柴灯一毛钱关系没有，跟柴灯一毛钱关系没有。背叛我的人。他妈要把他现实给干了！他妈要把他现实给干了！操你妈！感谢我诗清姐送上的66啊！好了，这首神曲录到这里啊！大家希望喜欢的兄弟点赞转发啊，多多弹幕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拜拜。